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一个缝纫工具的使用，什么样的位置用这个工具呢？看一下，我们遇到的牛仔的衣服，还有牛仔的裤子，都会有这种的线路。大家看一下，旁边这里会有一条线，这条线叫0.1的线，这边会有一条线，这叫0.6的线。而这两条的线路，在工厂它会有专门的双针机缝出来，非常漂亮。那我们在家里面是不具备买双针机的。那在没有这种专门的机器，有没有什么方法给它做呢？是有的。今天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种专门的压脚，看一下啊，我这个是0.1乘以0.6的线，就选择的是这个规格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把这个给它装到机器下面，把漂亮的线做给大家看，展示一下，看看漂亮的线到底是长什么样。装好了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操练起来。给大家看看这个缝纫的效果。以前在没有专门的压脚的时候，我们通常就是先用高低压脚，先走0.1的线，然后再用这个东西，这叫飞机定规，就靠在这个边上来走旁边里面0.6的线。现在有这一个压脚，就不需要这个东西了。0.1的线就这样子贴着这个边，把布摆平整，把这个布料我们放进去，就这样子贴着这个缝，就这样子给它缝起来。看一下，缝起来，这个0.1的线非常的漂亮，因为它这边是一个高低的压脚。缝到厚的地方，如果我们缝不过去，一定要像这样子抬一下压脚，非常重要的这个操作，看似不起眼的一个小操作，但是在缝厚物的时候，它会起很大的作用。第二条线我们搬过来，直接让这个挡边这一边靠在我们缝线这个位置。新手不熟练，就这样子慢慢的踩，不用踩得太快。最重要的是，我们每做出来一个成品，要让它漂漂亮亮的，这样子对新手缝纫就会增加更大的自信心。慢慢的缝，不返工，就是最大的缝纫的成功了。OK， 来，我们看一看这个线路，你看到了吗？是不是非常的整齐？整条线路看着都非常的圆顺。在厚的这个地方，刚才说了啊，一定要抬一下压脚。你看我抬了压脚之后，它就没有任何的扭曲，歪歪扭扭。如果你不抬压脚，直接用压脚这样子从下面摸着过来，这个地方就会出现有一点点弯曲的一个状态。这就是多功能的高低压脚的使用，它不仅仅可以压这种线，还有更多的做法，以后会在视频中给大家分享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保留一下。